科学的尽头就是玄学。客户说这台车发动机异响，我们来听一下。像这种滴滴答答的声音，混着排气的声音，你们听得出是哪里响吗？这个时候，这个就是玄学了。用这根东西就可以听得出这个发动机各个部位的响声。为了能让你们听到，我特意改装了这根，看看你们能不能听出区别。听之前呢，我们来学习一下声音在这几个位置的区别。缸盖部分主要听气门声，还有进气凸轮声音与排气凸轮声音。接下来，下面就是张紧气的声音，以左边导轨的声音和右边导轨的声音。然后再往下就是听正时小齿的声音，像后面部分就是曲轴箱的声音了。然后左右对比、上下对比、前后对比，来判断出异响来自于哪里。进入听声环节，开始缸头部分啊。这个就是进气凸轮与排气凸轮的区别，然后再听它的气门声，左边跟右边的区别。这个是右边，然后来听左边，是吧？差不多的。听完缸头声音后呢，就听张紧气与导轨的声音。左边导轨。然后右边导轨，能听出区别来吗？再往下就是听小齿的声音，然后就是排除曲轴箱声音，这边是右边，我们听一下左边是不是一样的，是吧？曲轴箱是没有声音的。然后听一下一缸连杆的声音，几乎没什么声音吧。然后二缸、三缸都在里面，太烫了就不需要听了，因为它没有问题。好了，这个世界安静了，评论区告诉我，它到底是哪个地方有问题？师傅，你不猜出来啊？这就是玄学，也许答案就在这里，看得懂吗？